为什么一定要都要当演员呢？演员这个职业是一个最低级的职业吗？难道所有人都要到这来分一杯羹？我们都太尊重这个舞台，我们太尊重这个表演了。当我们拿到一个角色的时候，你不知道要花多少的功夫，多少的气力，为这个角色付出多少，你才能够塑造一个大家能够爱上的一个经典。出道即是巅峰，这是很多演员这一生都不可能达到的终点，而章子怡就是这样的。章子怡出演的第一部戏就是张艺谋导演拍的《我的父亲母亲》，外界对此议论纷纷，凭什么一出道就能演主角呢？从此也被贴上了谋女郎的标签，随之就有许多电视剧组向她抛来橄榄枝，源源不断的好作品找上门，她的演技也获得了非常多的奖项，名声都打到了国外，所以章子怡也被大家称之为国际章。秉承着对演艺艺术的热爱，想要提拔新一代演员的初衷，章子怡受邀参加《演员的诞生》这档综艺节目，有很多跨界演员也前来参加，为的是想要磨练演技，想要导师指导点评来促使自己的进步。没想到小沈阳也前来参加这档综艺。我们都知道小沈阳是一个话剧演员，曾经还转型当歌手，如今又想跨界当演员，挑战一切不可能。在一期节目上，章子怡为了照顾小沈阳，还专门为他挑了个好一点的剧本，可是意外来得很匆忙，在录之前几个小时，小沈阳临时决定不演这个角色，怕自己胜任不了这个角色，于是和潘冰龙互换了剧本，这也成全了潘冰龙，因为出色的演技让他顺利晋级。而对于小沈阳，章子怡一针见血指出了他的不足。你那本身说话你喜欢拉长音，比如说你刚刚上场的时候你就说谢谢大家了啊，谢谢大家，让你们煎熬了。你这个习惯呢就带到了角色里面，你说我爸妈不在了，你爸妈不在了，现在我是你唯一的亲人，就是所有那个习惯，我一看我就觉得这是小沈阳，这不是张东升的设计。在章子怡看来，关于小沈阳说话拉长音这一不足还是可以花功夫改正的，这是生活习惯导致的。可能因为小沈阳是饰演小品出生，作为赵本山带红的徒弟，没赵本山就没有你，所以这并不能怪你。在演戏这一块自然不能和科班出身的相比，把小品做好之余也把演员做得出色。但是在听到章子怡提到小品时，小沈阳便回应了自己已经放弃了小品，还称小品现在都想不出好笑的包袱来逗观众笑了，而且都是以悲剧收场，不是当初那种喜气洋洋其乐融融的 happy ending 了。但是听完小沈阳的这番回应，章子怡瞬间黑眼了。小品我放弃了，为什么？因为研究不出来好的包袱了，没有特别好的事儿，不新鲜了。小品现在都是洗头卑微，我不喜欢，我喜欢逗大家笑，从头到尾的把你们笑得开心，这是我想要的。可能在章子怡看来，戏都是要演员钻研出来的，没有一味的垄断，演员的道路是无穷无尽的，没有一定要把自己限制在哪一个维度里。小沈阳这一路走来，经历了大红大紫后的他似乎早已沉不住气了，挣脱开师傅赵本山后另找出路，还开始接戏，但无可厚非的都是口碑很差的烂剧，演技没有得到提升，再加上浮躁的心，把演戏看成了养家糊口过日子的任务，这样子的演员能火吗？显然是否定的回答。当然现在的小沈阳似乎能看到他积极求学的心，没有之前刚开始那么飘了。一个戏接上以后我就不再跨戏了，甚至我商演演出什么我都不接的，我就死心塌地的拍一个戏，拍一个东西就是得了。嗯，这就对了，这就对了，这就对了。还是有更多的人愿意看到他的突破，他的蜕变，演员的潜力是无限的，期待他能真正做到对自己负责，对观众负责，期待他有更好的作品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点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